新冠肺炎疫情大爆炸，台中市17号公布第四起本土确诊个案，是一名住在大里区的45岁男保健食品研发员。原本台中市政府公布的足迹曾经前往云林一天，不料云林进行疫调，赫然发现男子其实到过云林三天。卫生局长出面表示，只要有疫调不实，绝对予以重罚。但是否疫调以本市足迹为优先，外县市足迹由外县市卫生单位疫调，未来将至公公布本市足迹。新冠肺炎疫情大爆炸，所有人都关心疫调足迹，就怕不小心也染上了病情。而台中市17号公布第四起的本土确诊个案，是一名住大里区的45岁男保健食品研发员。原本台中市政府公布了足迹，曾前往到云林一天，不料云林进行疫调，也赫然发现男子其实到过云林三天。对，所以我们对于有人疫调不实，我们会给予重罚。大家也知道，昨天我们已经宣布要重罚30万，最上限是30万。那他是忘记了还是记不住呢？我们觉得他是有蓄意要隐瞒的，所以我们重罚。那对于这种疫调不实的话，我们除了我们的防疫人员会持续的做更精细的疫调以外，我们也请警察局给我们做适当的支援跟协助。包括要调视监视器啦，这些东西我们都会来做处理。大家放心，我们疫调一定会非常的清楚。卫生局表示，台中市努力疫调，若人疫调不实，绝对将予以重罚，最高上限可到30万元。而台中市已经开罚隐瞒在便当店工作的个案，未来疫调时，防疫人员会设法更精细的疫调，并会请市警局来给予支援，包括协助调阅监视器等方面的处理。台中市政府这边能掌握到的这个确切足迹点，一定是以台中市内的这样路线为主哈。各地县市或者各地地方的政府的卫生局，针对他们各地县市的足迹点，会有比较这个清楚的详细的这个掌握。所以未来呢，针对如果确诊者是在外地县市的这些足迹点，我们接下来应该不会再公布哈，这交由各地县市政府的卫生局来去做这个说明。市府也表示，疫调时主要掌握确诊者在台中市内的足迹为主，未来若涉及外县市的足迹，会通报外县市的卫生局，比较能够清楚掌握。而未来中市个案若涉及外地县市的足迹点，也会将由各县市的卫生局说明，市府将不再公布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到。